你学了你是几年级啊？高二。高二。可是我高二是今年是没有。啊？没有顺位。没有顺位。他因为他学期，他就是哎，你分休学吗？对啊，我今年是休学。今年休学。今年调回来休学。哎，你那时候不是讲好学习保留吗？可是后来就是我要来之前，教育部好像会讲说。啊，这样的。好，我们讲这两件事情。测量后面会讲一个叫做不确定性，测量的不确定性。我们从这图纸上可以看到这些的关系吗？测量跟测量的不确定性。十五日。什么？是准确度吧？准确度 OK， 非常好，准确度。那为什么会有准确、不确定性？因为仪器啊，或者是仪器怎么样操作的过程中，嗯哼，有一些无法控制的因素，所以可能是来自于仪器本身的怎么样误差，仪器的误差，然后是操作的过程有失误。好，我们可以举例吗？什么叫做仪器的误差？例如，哎，例如。什么是仪器的误差？什么是仪器的误差？例如那个，你搭电梯，你可能会本来从一楼到二楼，它走了3公尺，可是呢，因为这个电梯它随着时间那个流失啊，然后它就它的齿轮或是什么语法啊，或是生锈了，它就减少1公分。OK。OK， 都可能，那是属于仪器的误差。啊，仪器误差，刚陈玉所举的例子也是一个很好的例子，但是我们更简单，日常生活中看到仪器的误差的。啊，是怎么样？它可能在画的时候又画有点不错。OK， 它出厂的时候就。标尺寸就标错了，一点的误差 ，OK， 这有可能。还有没有？两个东西误差，你说能不能操作误差？对啊。那我们现在先讨论仪器的误差，仪器误差是什么东西？什么最简单、最常看见的？对啊。简单嘛。什么？量杯或秤都有误差。你说误差是什么误差？就比如说那个。校正的时候拿这东西进来，它本身就可能是人为操作误差，可是它再把这人为操作误差转换成这仪器生产出去的话，就变这仪器本身的误差。所以说，来仪器拿到的时候，它告诉你，我这个仪器可以测，它都会给你标签说，我的 maximum， 我最大可以称，假设是5公斤好，我的最小刻度 minimum 是0.1公克，我的精确值。可能是2%，好，你可以看到这个意思。啊，这个什么意思？我量超过5公斤的准不准？不准，就不准了。我最小可以量到多少？零点一公克。我的量出来结果会有2%的误差。什么意思呢？假设我先拿个东西量，这个秤上面是指标，我量出来了，我放东西上去，因为我量出来，假设我量出来是。是2.2301.2公克。好了，那这个东西量出这个结果，和真实的这个东西可能多重？它可能是2320克公克。2320，为什么？那它
它可能会有误差两趴。OK， 它误差两趴的意思是什么？意思正负正负两趴，对吧？所以它有最小值20，或者是它可以是22.8。你这个78或20是什么来的？正负两趴。正负两趴是多少？这个值的两趴多少？46是什么？是46哦。46是吧？对不对？所以我一会一趴了啦。两趴嘛，哈，所以应该是。我们这个结果应该是2320.2正负46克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嗯。哦，那小可以小到那么小，大可以大到那么大，比它大多46，比它小46，都算合理范围。所以量出的东西不是真正的，就是这个结果、哦。记得，所以为什么今天自己的重量拿起来再放回去，我可能差了一克，希望这秤很准。基本上是准的，因为他已经告诉你我的误差就2%，跑出来还是准的，你不能说他错，跑他还是对的。那你不能说啊，因为他一直跑来跑去，所以他不准，实际上他还在他的精确范围内啊。那我今天讲的仪器操作，仪器误差有个东西很重要，在这里啊，就是这个 minima 是今天一公克的，这告诉我们什么？最小值。表示说，我先去量的话，最简单的量它是误差在那边。这误差就是说，我先去量，假设我先丢东西上去，它可能是2301.2公克，我再加一点点，还没有动，再加一点点没有动，再加一点点，砰，2301.3公克，哎，什么意思？到底我最后一次加上去那？中间真的让它多了零点一克吗？不是啊，我只能再多多少？总量大于，总量大于大于你增加了一克。我刚讲，我本来一开始测是2301.2，对不对？我第一滴没有改变，第二滴没有改变，第三滴的时候，噔，多了零点一克。那你总量大于23，啊，反正就是，反正就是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他真知道什么？真的改变了，真的变化改变了。好，改变什么？那也就是说，假设我还没有滴那三滴之前，这个2301.2，我们也不考虑这个精确度两者之间的差别。这时候真正的值是多少？2301.2。这时候秤上面这东西的重量真正可能是多少？总共是2301.25吗？OK。自己说2301.25，那你把精确，你把精准确度的那个正负拿掉的话，那就是怕测到准确度是什么？哎，不是，因为有个我们现在讨论的是最早值是零点一克的意思。我们先不讨论精确值哦，所以不会是什么就是什么，所以它就是个范围。好，对啊，再讲一遍。2301.2到2301.3，是这样子吗？在我还没滴那三滴之前呢、哦，我还没滴那三滴之前是什么？有可能是2301.1，有可能是2301.1，2301.1，看到没有？到底是多少？我记得应该是它会有。2301.2到2301.29，对，应该是29的，对。啊。我们讲究性，科学都离不开逻辑，对不对？我们来讲究性合不合逻辑好了。这称它叫设计。你认为它什么时候会从02跳到03？那个真热点是什么？零点一克吗？所以零点一克是什么？我比如说现在秤上面都是空空的，没有发动机。我滴一滴，会跑到零点一出来？不会。滴两滴，滴到什么时候上面重量是等于什么时候它变成零点一出来？超过零点一吗？还是什么？接近啊。我们如果以一个45度的概念来看的话，应该是超过0.05克吧？超过0.05克的时候，它咚就跳到那变零点一了，它显示零点一。这种你看到是零点一
哦。你看到0.1，可是它释放可能只有0.05而已。啊，我继续再滴到什么呢？降到零点二。所以0.1，你看到2301.2，实际上它是2301.0.1。2301.24间，合不合理？我们这样跳过去哦。我现在是0.05克，它跳过来是0.1克，我去滴到什么？跳到0.2克，滴到什么时候？是滴到0.15克的时候，它跳成0.2克，是这样，合不合理？所以当你看到0.1克的时候呢，它身上的重量是多少？你看到这上面的秤显示0.1克，这上面的东西会是多少？可能范围是什么？正负零点，可能0.05，正负0.05到0.1，是不是0.05到0.14？你也可以正负0.05啊，正负0.05，正0.05就超过了。对啊，正0.05就超过了。啊，它是应该是0.05到0.14间，应该说也不是0.14，应该0.149，就是小于0.05的那个刹那，容易人家都会那个0.5。对，0.1499啊。没有错。没有错，就这个意思，就是你要低于那个，那个是一个竖线，那边是圆圈，这边是实心的圆圈，在这个范围之内，啊、哦，它所显示的结果在中间的位置，这样的意思，懂意思吗？啊、哦，这是我们以前小学就学过竖线的概念嘛，啊、哦，那是小学，国中学过的。好，但是这些东西都一直在运用哦。我们现在讲的也是基本的东西，就是从基本上去把现实生活所测量的东西去跟你转换。所以呢，假设我现在不用秤哦，秤有点，也许我们知道它里面的运作，我们来看一个东西，我们一定知道的。这是一把尺，我画的大一点点哈。
也许有些人猜9.67，也许有些人猜9.65，是不是都符合这个建议的？这也都对，这也都对，因为在这个情况之下，这个数字一定是被估计出来的，这叫做估计值。我们是看它的东西来参考比较出来的估计值。这跟我们讲数位棒针不一样哦，数位棒针那个值是电脑计算，那你就直接显示给你看，所以你没得猜。但是你可以知道说，显示0.01克的时候，代表的不是0.01克哦，代表是一个半圆，它可是0.05到0.01之间，啊、哦，它是个半圆。但是这个地方你看得到的，这东西叫做，这叫数位式的话呢，这叫做类比式。类比的东西就是实际上的东西，它是可以直接去比较大小，所以我们直接拿尺跟这个长度来比较，我们可以比较出这边还有一点点可能性，比较靠近9.6，比较靠近9.7，所以我们要猜一个值，猜一个值出来。好了，那如果再稍微短一点点，这样可以做到，稍微做到。9.61 OK 9.61 OK 答案啊，现在不在做刚刚那样的事了，不太一样啊，我做的像一定有它意义嘛，那为什么不直接讲它的意义呢？这叫思考啊，我如果告诉你不用思考，你思考过的东西会比较有印象，你没有思考就没有印象、哦、对，我如果直接告诉你结果，这以前我国中都讲过了、啊。对呀、啊，数学。可是你们没有印象吗？啊？你们都没有印象吗？这个，这个。大表那时候思考不够深。是这样子，是吗？所以要思考深，要深刻一点，要思考深刻，要想一下。你们最好能够想出一个结果，是你们自己想出来。那这样的话就记起来，我绝对记起来。啊、哦。啊、哦。假设我这样画。那你会说它大概是多少？两张比起来，两张比较9.6是大一点。9.6，我就写9.6。啊，有别的写法？它应该不可能超过9.6。不可能超过9.6，对，不可能超过，因为我们能理解看到它没有超过9.6，对。好，那我们比较一下哈，9.6跟9.60有什么不一样？9.60还有一个估计，就是9点，它的最小值是小 a， 9.6的最小值是0.1公分，啊哈，那9.60的最小值是0.01公分，哎，是哪个？知道知道这样。那、啊、你刚刚讲的是你讲9.61的话，它最小值是多少？0.01啊，0.1啊，0.1对不对？你的最小值在这里哦，啊，这个值是什么？预测值，这个估计值对不对？估计出来的，就是我们习惯上在讲一个数字的时候，我们习惯上要让人家有一个知道你估计，你有估计的空间。所以讲9.6跟9.60差别在，你讲9.6的时候，我会以为你的最小刻度是公分，这个六是估计出来的。可是讲9.60呢，很清楚的告诉你，六是我看到的，零是我估计出来的。懂意思吗？差别在这里了，有估计，所以我们讲说这叫做有效位数，这个有效位数是3位，啊，这有效位数是2位，有效位数指的是你全部的数字加上估计值那一位，就是叫有效位数，啊，那这东西有它的重要性，重要性在哪里？有啊，你多一个有效的有效。位数就会减少它的不准的结果。呀，你可以这样讲啊、哦。那我怎么样去增加有效位数？假设我现在拿铜板，一个铜板，两个铜板，啊、哦。我想知道铜板
用数位式的，因为数位式的理解是我们刚刚讲嘛，理解的方向，中间会有跳动，但是跳动直接跳过去了，所以它不是不像指针是你多一点就给它指针动一点点，指针动一点，对不对？可是数位式是咚咚咚咚咚咚，它这样就跳了嘛，所以它中间空气就很好空气。可是指针式的是它，比如我现在放个秤，我把一个铜板放上去，我发现呢，假设这是一克好。我们发现这个指针呢，贴到这里来。那你们说这铜板多重？0.59。啊，0.59。0.6。0.69。0.60，对不对？都可以，对不对？都可以嘛，哈，这两个答案都可以。我们都知道说，这叫做有效位是几位？还得是两位，因为这个理论就算了，这个第一个理论就算了，它有效位是后面是两位。怎么样呢？我就刚看到了，有效位是在这个课本上有写啊，你们可以再翻一下，但是没关系。我举一个简单例子成语，假设我这个秤啊，我在称一称是成称一千公斤的，以一千公斤为单位，我称出来结果可能是0.00060或0.00059。好，这个结果跟这个结果一不一样的结果，我只是单位换一下而已。我本来是这部分功课是公斤，对不对？我只单位功课换成公斤，这同一个秤是不同单位。这有效位是几位？我不能说我只换了单位，就有效位就变成六位了，这样是没有合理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有效位数在小数点以前有零的都不算哈，你算后面的结果。啊，这是有效位数。好，对。所以这是两位有效位数哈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铜板是0.59或0.60，这有效位数只有两位，两位不准啊。我怎么再加上有效位数？再猜怎么猜？再猜啊，再猜又不准，因为我没办法猜得更准，因为它的刻度就是一，它这是一克，所以它的每一格，它最小间隔是0.1克，我不可能在0.1克再猜了100份，因为这样猜没办法。可是我就可以做一件事情，什么？假设这个铜板是均匀的，我可以去称10个铜板。我可以称10个铜板，可以。我称10个铜板之后，我把结果去除以10，我就得多一个精确度哦，是不是？因为这十是一个实际的量。好，譬如我假设称出来嘛，我10个铜板放上去之后，它跑到，应该把秤先画好，2克、3克、4克、5克、6克。好，这边我放了10个铜板，结果我称到这个结果，那10个铜板是十个 piece 啊 ，ten piece， 这个结果是几克？2克、3克、4克、5克、6克，六克。好，所以是多少？10个铜板是称到结果是多少？5.97克，对不对？5.97克，5.97克，我们是什么？九是准确值嘛，七是估计值嘛，有效位数是3位嘛，对不对？但这10个铜板啊，就把10个铜板除以10，我可以得到什么？每一个铜板几克？0.597克。这告诉我们什么？告诉我们多一个有效位数了，就是它的准确值往下掉，就是多一颗度。
准确值都准确值。啊，所以它的估计值在0.01克的位置，它的精确值在0.01克。啊，所以它更准了，比这个更好。所以这是我们提高精确度的方法。你看测量题就是提高精确度的方法是这样做的。OK， 那当然如果说有办法，我们把这颗粒再往下细分，有办法，但是基本上很难。这颗粒已经够小，没有它细分成100克，啊，分成100克你也看不清楚，看不见了。好，好，这是基本上我们重量做法这样啊。那我们其实很多种测量是不容易做的啦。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有什么测量是不容易做的？我们你应该记忆犹新的，你去年就上到这个部分，对不对？是你啊，只有你去年上到，他们都很久以前的事情。有什么是我们生活日常生活中比较不容易做的？不容易测的高度啊？三个高度，密度不容易测吗？为什么密度不容易测？密度需要一个升级器，水多少克？什么叫水多少克？水的什么多少克？它的水的体积不好测吗？水的体积不好测，哎，我的量孔，不是当量孔去就好？它会有一点脏力，啊，会有个表面脏力，会有测不准的地方，对不对？那是这属于仪器的误差，你怎么会误差？仪器的误差，是仪器误差吗？热旋仪啊，无丝发达热些。但是我们有些测量没有啊，测的时候，仪器误差，这些都算是的，因为它张力有时候需要经验哦。你没有经验，你一看表面张力看不准，可是你有经验测久了，你会知道应该看哪一条线比较准。好，那跟经验有关系，对，也是这么误差。那刚刚自己讲到密度很难测，因为密度是一个复合单位，通常来讲，你要测一个密度，你需要什么？还有体积的，这样的体积，所以体积的测量有时候会比较难，是体积的测量比较难，是难在说体积有时候不规则形状的时候，有时候它里面我们会讲说真体积跟假体积，真体积或假体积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是真体积跟假体积？看不到，看得到跟看不到，举个例好不好？地球一直在拉外面，拉里面。OK。Yes。简单来讲，假设这是一杯石头。一杯的石头。一个石头杯，一个石头石头石头杯。好，石头，我把它摇一摇，它均匀分散之后呢，哎，你看到这边有刻画。假设刻画告诉我们说，它的体积是12立方公分。需要认真体积还是假体积？假体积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中间有空隙。中间有空隙嘛，它留在这里，它空隙是不是完全被填满？空隙有没有办法真的被填？不知道。那请问这个情况下，怎么知道它的假体积怎么被排除掉？放水。放水放到哪里？放里面。放水放在实测。啊，你把水填进去，填到满的时候，填到满的时候，然后就知道了吗？再倒出来、啊，再把石头用掉，或者把水倒出来，把水怎么倒出来？水跟石头不会变泥沙吗？变黏黏的，可以单纯把水倒出来吗？把它加了。过滤提进机，就过滤嘛。啊，简单，我们讲逻辑不合逻辑啊，有没有简单点做法？过滤是个方法吗？我比如说，我把它拿滤，用个滤纸倒进去过滤，滤出来的水，就是我可能有加进去的水吗？会少在它黏住的那部分嘛，它跟那沙子黏住的那部分嘛，黏住的很难被过滤掉，对不对？黏住的水会流不下去啊，那怎么办？测量误差。啊，你就把它归到测量误差也不是不可以，但是误差可能蛮大，因为它黏了蛮多的。有那个做法是这样的哈，我加水的时候就开始量它的。我滴，我是可以就已经知道的，比如我先滴一 cc， 哎，水就到这里，再滴一 cc， 水到这里，我开始慢慢滴，滴0.5cc， 看看，
第一天零一星星存在，在第一天零一星星存在。哎，到水刚好跟它等高的时候，我加进去多少是不是已经已经知道了？嗯。对，假设我加进去了3.5cc， 请问这些沙子的真实比例多少？就是把沙子倒出来之后，再加水进去那边，然后看加了多少的水，之后再等下水。主要很简单嘛，你倒水，你先、你倒一定量的水，倒进去以后，你看它水的刻度，然后再看石头的刻度，就知道的那个水平的刻度。然后你把这个冬天的这段这个体积，哎，应该说这个刻度的差，然后。把你们你的水也交给他，你说你们能做多少？我不是写了吗？我刚刚沙子倒了12cc， 对啊，我现在水慢慢加，加，我已经知道我加了3.5cc， 它的水线刚好跟它12cc 平了。那你再多加8.5立方公分，就8.5立方公分嘛，这不就知道这个沙子的真实体积是8.5立方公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是不是这样的？对，讲没有错，但是事实上数据在上面的。是不是？对对对，所以要注意一下。很累，要注意很好哦。对，其实简单来讲就是一种。所以就是我们这样来做一些基本的量测，体积就这样出来。那接下来量质量嘛，质量在沙子没有称体积之前，我们先称完它的质量，用电子秤就可以称质量嘛。称完之后，就可以知道它密度了。对，好，那。我觉得很不容易测量，这是不容易测量的。你觉得很不容易是因为很麻烦？OK， 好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其实我在讲的事情说，就是在很多测量上嘛，不能测量跟很难测量是很大差别，同意吧？你可以测量，但是只要有方法测量，慢慢测量我可以量出来。不能测量，那就是没办法测，根本不知道怎么。有什么东西不能测量？海水。有海水怎么样？你永远测不出来它有多少。你说海水有多少的？你测不出来，海水不能斗量，海水不能斗量这件事情告诉我们什么？海水不能量，不能用斗量，不能用斗，海水不能用斗。啊，海水， yes, 海水不能量，海水能不能估计它的体积啊？可以啊。应该不行。应该不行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还是不知道还有多深。还有多深？同不同意？同意。你就下去看看就知道。因为他说同意，就不用去解释他了。偷懒。我下课了。现在的技术已经可以量海水多深了。好，现在探测技术就可以做到。现在整个海底下的那个地形，基本上你从 Google 都可以看到海底底下的地形。看到里面有鱼。鱼看不到。行啊，怎么能看到鱼？你看到地形的时候，你基本上可以估计它的底大。好，我举个例，我在问个问题啊，这个问题，我刚上一课问的同学，我在 A， 是吗？那我要 C。好，我就在黑板上画了一个，好，这是什么？我画个面积啊，但是面积怎么量？面积刚好怎么量？画格子。画格子是一个方法，但画格子是一个不太好的方法，而且麻烦的方法，而且怎么量？比较不准的方法。怎么量？泡水。泡水怎么泡水？用放到水里。把这放到水里面，怎么放到水里面？如果难测量吧。来，赶快想出来的加一点。把它切成一大堆细块。怎么切？把这，你说把这黑板拿下，切成细块。好吧，你再说，你就测量它的。测量它的面积啊。面积。对。我知道。想出一个逻辑上可以执行的方法，我现在已经告诉你，我已经画在黑板上，就这个体积，就这个面积，就这个大小，这尺寸，你要怎么量出它的面积，然后理逻辑上可以执行，理论上可以执行，而且还蛮准的。那就这样啊，假如他那张纸，你画了一张，你就把那个东西剪下来。然后你把它切成很多很多小块，然后再把它慢慢排成一个对称方形的，就可以知道它的那个面积了。见，这样，这违反题目，题目都在黑板上。
我只要面积大小，那没有。不不不，他说放在纸上。他把它描下来，描下来。他说描下来啊。会失误，会失误，他描不准。不不不，但是这已经是个方法了。这是个方法，但这个方法不好。为什么？不好。变好的方法。哎，给你们说。用油漆。油漆怎么样？涂上去之后。然后嘞？看你涂了多少。再用同样的油漆，然后去涂了正方形。OK， 但是你这是烂方法，你这个后果会影响到你结果啊。对，不同的方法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问吧，我问吧，我问吧。你说，我觉得你用先。等一下，你这么。可以先进来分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我觉得你在中间第一场，第一个蜂蜜，然后呢，不过这就会有蚂蚁来了，然后再把那个在范围里面的蚂蚁都抓起来，然后测量它的体积就好了。你怎么知道蚂蚁会排成那个刚刚好？我知道，我就知道。不合逻辑，我来就这样。那我可以这样，我可以先把它围起来，就它只能从那个地方进去，就它就摔嘛。好，我们就讲逻辑，要逻辑性，而且可执行性。蚂蚁从边边过，而且要简单。哇，超简单的。到目前为止，到目前为止比较接近有答案的一点。先用。哎，继续想，还有时间，还有下课。不要，我下课，我下课。下课吗？下课了。称完质量之后，我就知道 A4 的面积跟那个质量之间的关系。接下来把那张纸拿上来，对着它描出来，把它剪下来之后，就描出来。那它比你简单？它没有比较简单，去称那张纸的重量，立马就知道面积了。谁比较简单？哦，谁比较简单？好了。懂为什么？加半点，加半点。加油。对，这个是不是不能再看了。